大家好，我是 Cynthia， 很高兴又和大家见面了。今天我给大家带来的是 Django 缓存优化的第三小节 File System 缓存解析。我们的那个课程内容呢，主要有三点。第一呢，是讲解一下那个 File System 缓存的那个配置。然后呢，第二部分会对源码进行一个详细的解析，让大家可以很清楚的了解我们这个 File System， 它所有的所提供的那些方法的作用。然后最后呢，会通过那个详细的配置和使用进行一个演示。首先我们来看配置。记忆文件的backend会将每一个缓存值分别存储到各个文件中去。那我们配置 File System 缓存呢，首先是配置这个 backend， 让系统知道我们是要将我们的缓存到文件系统里面去。然后 location 呢，是指定合适的文件夹目录。这个文件夹目录呢，你最后可以有那个斜杠，也可以没有，它都会处理为正确的。这个呢，就是我们缓存的目录设置。然后对于 options 选项这一个呢，你可以设置 max entries， 和那个就是它定期会剔除的一个频率。这两个值如果不设置的话呢，默认 max entries 是300，然后 cutoff frequency 呢，它是3。一般这个还是要设置一下会比较好一些。然后呢，这是配置示例。对于 Linux 下或者是 Unix 下面呢，那我们就直接指定它的那个绝对路径就好。那如果是 Windows 呢，那就要写成 Windows 的目录。下面讲解一下那个配置中的注意事项。第一个就是目录的路径是需要绝对路径的，不能写相对路径，而且那个缓存是以 root 权限启动 File System 缓存系统，所以呢必须要保证你的那个系统能够对缓存的那个目录有访问权限。然后刚刚我已经讲过了，目录路径结尾处的那个斜杠是可有可无的。第三呢，要确保目录的存在，且外部服务器的用户对该目录呢具有读写权限。这个呢是我们的File System 源码的网址，然后给大家看一下，简单的浏览一下，这个就是在 GitHub 上的一个源码。待会儿呢，我会对这里面的很多那个函数都进行一个讲解。首先是初始化。文件缓存系统初始化的时候呢，首先它是会建立缓存目录，根据那个你设置的那个缓存目录进行一个建立，然后就是初始化一些参数。之前我们提到的可以在 option 里面设置的那个 cutoff frequency 和那个 max entries， 实际上是可以在这个参数里面设置的。建立这个目录的时候，如果说建立失败了呢，就会返回缓存目录不存在，或者是而且是不能被建立的一个错误提示，一个错误 exception。 下面进入源码解析的那个第一个函数is expired。这个函数呢，就是检查一个打开的文件呢是否过期，如果过期了，就调用它的那个下划线 delete 函数删除该文件。它的那个参数接收的是一个文件聚品。下面这个函数是下划线杠 k， 然后下划线 to file。这个函数呢，它是将 key 转换成缓存文件的目录。这种以下划线前缀的这种函数呢，一般都是给内部使用的，相当于是认为它是私有的，但是呢我们外部还是可以访问。它这一个函数的目的呢，就是将缓存的根目录
和我们的那个 key 值的MD5SUM 值做进行一个连接，然后作为一个前缀，就是我们那个缓存文件名的那个前缀。然后这个函数呢是可以列出缓存目录中所有的缓存文件，那所有的文件呢都是以 cache 前缀，就是那个作为结尾的啊。这个值呢默认是 DJ cache。下面很重要的一个函数就是它的那个是有函数是 call。call 这个函数呢，它这边的那个英文解释有点错误哈，大家看它代码就好。它是这样实现的：当缓存文件数目大于设定的 max entries 的时候呢，它就会去用 random sample 这个函数随机抽取一些数来进行一个清除。那它抽取的那个规则呢，就是通过当前的那个缓存文件的个数和我们的那个清除频率进行一个除法，然后将这个值进行一个取整，然后再从中抽取这几个随机的抽取这几个文件，然后进行删除。下面这个函数是 add。add 函数呢就是添加 kv 对嘛，键值对。那它首先呢会检查这个值是否存在，如果存在呢则会失败，它不像 set。 那 set 值呢就是直接就更新就好，如果没有的话那就新建一个吧。然后呢 add 呢它就是先要检查是否存在，如果是不存在才会建立。这个是和那个 set 的一个区别。下面就是 set 函数了。 set 函数呢就直接将那个键值对进行一个设置就可以了。首先呢它就是用下划线 key 下划线 to 下划线 file 这一个文件哈，去生成一个那个我们的那个文件名。然后呢再去调用那个 call 函数，对，这里讲到这个 call 函数啊。call 函数呢在每一次 set 的时候都会进行调用，这样子呢它就可以清除一些空间。然后它就会根据我们的那个键值和一些过期时间，然后进行一个键值对的设置。看这里面就用到了那个 pick 函数呢。如果是对象的话呢，那个 pick 函数就可以把它进行一个序列化。get 函数呢就是获得键值对。像在那个在文件系统缓存里面都每次都只能获取一个，所以说我们没有好在那个 memory 里面呢 memory cache 里面我们是可以取出一系列的那个键值对的，而这里面呢只能一个一个的取，因为它是需要用那个 key 值去生成一个那个文件名，然后再去检查它，如果存在的话呢然后再把它取出来。当然它还要先判断一下它是否过期。下面就是这个 delete 函数了。 delete 函数顾名思义就是删除指定的键值对，这也比较简单，直接就调用下划线 delete 函数进行删除就好。这里的 clear 函数就像 memory cache 的里面的那个 flush all， 它会呢把所有的那个已经存在的那个缓存文件全部删除。接下来我们会从以下几个方面将配置与使用进行一个演示。第一呢就是演示一下如何配置文件系统为缓存后端。第二呢是演示 add 方法。那这个方法呢我们会演示分别有无版本的、不同版本的和相同版本的。第三是 set 方法的演示。第四操作一下 hasKey 这个函数，检查指定版本的 key 值是否存在。然后第五我们使用我们看
然后第五，我们演示一下这个key to file 这一个文件的一个作用。第六，演示 list cache files 这个函数查看缓存情况的一个返回值。第六呢，我们删除 KV 键值对。第七，我们演示使用 clear 函数清除所有的缓存。好，接下来我们演示如何配置 Django 的缓存为 file system。首先，我们进入 settings 文件，找到 cache 的设置位置。那这里面我们已经把我们的 backend 设置为文件系统了，基于文件系统的缓存 location 呢也已经设置好了。大家知道这样设置好以后就可以保存退出。好，这样我们基于文件系统的缓存就已经设定好。好，现在我已经在我的那个演示程序下面了，那我直接执行 Python manage shell plus。 好，先呢把那个 cache import 进来，放 django.core.cache import cache。 好，先演示一些添加方法。cache 点 add key value 返回成功。cache.add， 第一个我们那个演示的是无版本的那个添加，然后下面呢我们来演示那个设置版本的这个。好，指明一下版本 v1 然后呢指明我们的那个版本。好，这个也添加成功了。然后呢我们再来添加另外一个版本的字，比如说我们还是用 KV1， 这样这边我们先用那个这是分别添加了两个不同的键，版本也不同的值。那下面呢，我们来尝试添加那个 key 值是一样的，版本也是一样的那种情况，无版本的。那这样子就是一种情况，这样子就他们都是一样的。这个呢，应该是会报错的，很正常的，这已经是报错了。然后呢，我们再尝试添加有版本的，但是键值对是一样的这种情况。这个也应该是会报错的。那如果我们尝试把这个 version 改成 v2， 大家看有没有看，就已经缓存成功。这证明呢，这两个如果它版本不同，那它 keys 相同的话，这个是允许的，这是不冲突的。好，下面呢我们演示 set。 set 也是很简单的。 set 方法呢就会就不会像那个 at 那么复杂，那你只要直接往里面添加就可以了。这样子我们可以区分一下。那刚刚我们已经这个值已经进行过 add 了，那大家看一下现在发生了什么样的情况哈，是吧？现在这个 key 值呢已经变成了一个 最新的这个值了。那我们再设定其他版本的，我们带版本的，我们刚刚演示的呢是无版本的。这个也肯定是会成功的。
你这边要写这个。报错信息还是很有用的。这样的话呢，这个版本的新的值就设定进去了。我们可以再尝试一下。对，同一个键，然后插入新的那个值，版本还是同的，同样的我们的 V1 版本。好，大家看，这个就已经设置成功了，证明呢 set 这样子就很容易能看出我们这个 set 和这个 add 的一个区别。下面呢，我们来尝试使用一下 has key 去检查指定版本的 key 是否存在。好，cache 点 key has key。那比如说，我们先尝试。这个无版本的这一个，返回 true 证明它是存在的。KV1 也是，哦，这个肯定是应该返回 false 的，因为我们这个呢是要指定版本的，我们是 V1 版本呢，如果我们没有传版本呢，证明它是无版本的，那它肯定是不存在的哈。不好意思，打错了。V1 我们先指定一下了。好，这个就返回 true 了。那我们还可以尝试 cache.hascache，比如说一个 test key，这个值我们是从来没有设置过的，应该是返回 false 的。那我们还可以看一下这个，那为什么是 false 呢？因为我们的 version 是 V1，那如果我们把它改成 V2 呢，它就应该是 true 了。接下来我们演示一下，列出缓存文件的这个函数。大家看，这就是刚才我们设置的一些缓存的文件。好，最后我们来演示一下 clear 函数。OK。然后我们再执行一下这一个，好，这就是空了。好啦，今天的课程就到这里，谢谢大家，再见。